查某囝囝婿踮咧，踮咧遐食诶所在等，伊遐放着歌听，啊，搁今仔讲咱有时时间也袂拄好，伊伫叫别人推去，所以因会较早人就听遐等。袂啦，袂啦，袂啦，拢遐赶紧。这是太时间太短啦，吼。主要制作是要到去转接出来。啊，主要是去转接，因为今年是我要回去，就是这个。不，不是，迄道是，迄道印象欠差是共一个，迄道是，说是欠伫个这个。我当宾馆来讲，我就是我来创的频道，你在上播，上播你在听，我爸爸给你买的这个，你今天在上班，好好听的。你那上哪去了？我刚刚上班。我啊，这是二十吗？是的，我好多，好多好多。应该是，我觉得那个应该很有可能。啊，行。能上二十吗？啊，去吧。好，查某囝，真㖏好。
多孤独，像一个门洞。我在想，不会，没有，不是封洞。什么话？讲什么？没有啊。那现在那个导游，那根本就是胡编乱造，那个就随便乱讲。是啊，对。很清楚。它一般这种风吹的沙子要有声音，一般是要在沙丘，就沙漠里面那种沙丘，而且你要从山那种沙山上那样滑下来，那种才会有，才会听到那种声音，就那个沙子要够高。一开始没有错，他讲的一个地方嘛，发出声。吸引你们去了，啥啥啥啥啥啥啥走了一个大圆圈。是啊，那导游都很会发挥啊。导游很会变。对呀，我就是。他那种都可能就是属于培训好了，就是那个根本没培训，那个有的就是乱讲，都乱讲。就是他们搞不好他们内部培训就是这么教他们。这边饮料要不要冰？正港厦门人包薄饼，薄饼，但是叫做润饼，哦，润饼，润饼，润饼跟春饼是像吗？都是差不多。因为还有一个差不多叫润饼。啊，是这款的。你不是在看图片啊？对啊，为什么会叫润饼？外省，外省传过来的。叫共同的家伙，金刚五色嘛，有金刚五色，啊花海嘛，金刚花海呀，啊花海，对，我们在，可以的，没事的，叫这个叫特色，谢，哎，这可以。
看看到点。面筋烤的鱼在这边看一下啊。Thank you.